大家好，欢迎关注沪侃汽车，我是老胡。今天给大家介绍的这款车呢，大家也都认识，一汽的奔腾 B70 啊。B70 呢，实际用的这个底盘和发动机都是马六的啊，2.0的自吸发动机，5档的自动挡变速箱。早期这个奔腾啊，还有2.3的发动机啊，后期不用了，手动自动都有啊。这个车的大小呢，比咱们标准的这个紧凑型轿车要大一些啊，但是比标准的 B 级车还略小。啊，因为它这个车的定价呢，符合咱们政府采购的标准啊，就是双十八嘛，1.8的排量，18万的这个售价啊，它后期也有1.8的车型啊。这台车呢是2010年10月，咱们大连本地的一手车啊，才跑了不到6万公里，啊，这个配置也挺全的啊，天窗了，啊什么都有啊。奔腾 B70 呢，是自主品牌，用的都是成熟技术啊。这个品牌认知度虽然照合资品牌啊，差不少，但是呢，这车的品质还可以啊，就是说维修备件啦，啊，这个油耗方面、空间方面啊，做的还不错，啊，这台车呢，2.0的手自一体变速器，多气囊 ABS、EBD 啊、ESP 还有6碟 CD 啊，中规中矩吧，啊，亮点呢就是本地一手，跑得少，才跑了58000公里，不到6万，啊，保险检测都到来年10月啊，价格呢？只有3万多一点啊，这个车作为家用代步啊，练个手啊，单位办个工，真的挺合适。这台2010年的奔腾 B70 啊，是自动中配的啊，无论是从外观还是内饰，包括这个钥匙，都有马自达6的影子啊，这个马六也是这样的钥匙，外观内饰进行了修改啊，马六啊运动风格非常显著，2003年出马六以后啊，也是一种非常经典的车，现在看也不过时。它用了它的底盘发动机，内饰外观呢做了一些变化，这个方向盘了、仪表台了，样子有所变化啊，但是都能看着马六的影子。说起奔腾 B70 啊，也有一个比较经典的笑话啊。我朋友买了第一辆奔腾 B70 以后，拿着行驶证，发现他那个厂牌型号居然是红旗啊，因为这个 B70 刚出来的时候，顶的是红旗的这个准生证啊，后期呢都是用奔腾的了，早期的车型啊，车主都知道，哈哈，红旗。我们来看一眼这车的配置啊，这是个自动中配的啊，我们来看，这边是电动门窗、电动后视镜，后视镜可折叠，啊，这个大灯高矮可调啊，这个牵引力控制系统可以关闭，多功能方向盘，这是音响控制系统，啊，然后空调助力啊，6碟 CD 天窗啊，座椅是布座，然后调整方式是手调。5档手自一体变速器啊，带这个加电档模式，总体来说呢，中规中矩啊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本地一手车啊，这个使用强度非常低，啊，储物空间相对来说也比较丰富啊。这车的说明书和保养手册大家看一下，也都在，啊，价格便宜，量也足，该有的东西基本都有啊。这个车呢，虽然说是自主品牌，这个认知度和保值率啊不如马六，但是实际这里边的这个动力总成和底盘是一样的啊。跟马六比，它更端庄，啊，所以呢，价格便宜，性价比不错啊。这车的卖点就是里程少，车况好啊，价格便宜。缺点呢，就是认知度不如合资品牌高啊。但是，我们的感觉它是个挺靠谱的车啊。B70 的后排空间啊，比紧凑型的轿车要宽敞一些啊。膝部空间一拳，头部空间一拳。然后呢，虽然没有后空调出风口，但是这个地方有个取电口，还是挺方便的啊。中央扶手啊。有个背座啊，布座支撑很好啊，空间也足够啊，单位办公家用啊，它都很称职啊，成色非常新啊，看一眼绝对是10表6万。车子我们验过，只有刮碰补漆的地方没有事故啊，这个里程少，车况好，价格便宜，感兴趣的朋友来看一下吧。奔腾 B70 的外观呢，中规中矩啊。如果说马六是个运动版的车型的话，运动装它就是个正装啊。总体来说呢，挑不出太大的毛病，但是也缺少个性，所以作为政府的这个公务用车啊，它还是很称职的啊。看一眼，这车的后备箱容积啊，目测应该是450升左右啊。如果需要的话，后排座椅可以1/3、1/3分开放倒啊。车子我们验过啊，钣金件没有任何伤啊，只是外观的挂蹭补漆，总体来说呢，里程少，车况好，价格便宜，量有足，感兴趣的朋友来看一下吧。好，这台奔腾 B70 我们就介绍到这儿。如果大家对这台2010年上牌的 B70 啊感兴趣，可以关注我们胡侃汽车，点击并留言啊，
奔腾 B70， 我们会有更多这台车的资讯与您推送，请大家关注我们吧。